欢迎收听阿迪来开讲的单元，台语话故事。台语话故事是以全台语开讲的方式，向大家介绍台湾的民间传说或者在地历史、风俗民情，希望和对台语以及台湾文化有兴趣的朋友，会当用声音重新熟悉台湾。工商服务时间，今日咱的节目伫咧台北专业的录音空间录播课来录制。录播课是由一阵包含着新闻主播、导演、美术设计、创作歌手、网络名人所组织的专业团队。不管是 Podcaster 也是 YouTuber， 只要你有创作的需要，拢会使甲因直接联络方式都写伫咧说明区，互你做参考。
好，咱拄则听到这条歌叫做古早的歌声，那伊的创作者即个歌手，因为我要甲考试一下，所以我无要先讲伊的名，互伊直接来自我介绍一下，好不好？所以我今仔要讲嘛。你直接讲嘿，嘿嘿。大家好，我叫做詹立新。你迄个汉字写作，我连汉字要哪解说，迄个字我用想袂出来，要哪解说？你若华语你安怎读？曾立新。曾立新啊，新大家毋知会晓写无？就一个声音的声下骹迄个耳仔提调，改成一个香港的香，对无？吼，就是若伊既然讲香啦，吼，香港的香，华语叫做新，那台语你拢你当搁读一解好无？詹立新，我是安尼念啦，因为阮阿嬷拢叫阿新阿新啦。系啊，我的当做是安尼，安尼敢无？敢毋对嘛？是安尼啦，咱一般拢讲名随主人啦，吼，所以比如讲你自出来就安尼叫，吼，细汉就安尼叫，就是以你家己欢喜为主。当然，只是我对听友嘛是小可有交代吼，因为即个字我特别去小可去吹过。伊的发音有过落会啦。那目前看起来上活应该是兴即个字。对，就是大家若看到即个字，平常时伫使用，你会使用兴来读吼 ，H-I 那拼音就是 H-I-N-G 吼，用兴即个字来读。当然，伫叫你的名的时阵，因为名随主人，你出来安读，其实咱就对你安怎读安尼。所以你讲你一般叫你是叫阿兴吼，阿新吼，所以大家就会使小可会记即个。当然，即条歌其实。真特别嘛，我真少开场伫放歌啦吼，因为除非拄好来的是甲这唱歌有关系的人安尼。这条歌是什么时阵的作品哈？这是差不多5年前写的。写5档啊，吓。5档啊。所以也就是讲5档前，你就已经伫听这个歌词，知影讲你走去学八管。应该是讲一开始的版本是5年前写的，就是甲迄幼曲写伫内底。迄个时阵就感觉讲主要是写甲迄幼曲写伫内底我应该安怎讲，延伸那个前奏跟尾奏，我之前安怎讲，是，就是就是用前奏甲尾奏甲迄新的词甲伊写入去安尼，一直改足侪年。拄开始较先是改编迄个幼曲安尼。八管内底幼曲，但是可能一直改的过程当中，豆变成你家己的一条歌。我听起来较先讲，确实内底有真侪真特殊的一个元素，但是听起来其实是你的歌伫讲你家己想要讲的故事。系啊，迄就是我一开始台中人嘛，我为着八管搬到中华安尼。嘛去隔壁尔。嘿啊，是足近的。毋过迄个时阵，我伫中华遐是拢无啥物熟悉的人。若无工课伫遐，就想讲先搬过才去讲。一般咱知影讲。台中是较大都市，真侪人尤其像即个中华啦、南投啦，定定拢走去台中食头路，对吧？你电脑变哦，你开台中去到即个中华即个所在，当然无共款的所在发展的方式无共款啦，所以你就伫遐做5档前就开始创作即条歌，可能伫过程当中嘛一直修改，一直调整。应该是讲本来就是写讲我摕一卡批修嘛，搬到中华呢，一开始是安尼。你今日来嘛是关一卡皮修，一卡皮修偌好用诶，是，对，就是讲是安尼生活煞来最后一段就是讲未来的路是要安怎行，迄是2年前，迄个时阵迄录音师。是，伊就甲我讲，你要写一寡今来的生活无？已经足侪年啊，所以我才甲新的歌词写入去，所以这条歌一直改安尼。其实等于讲，这个歌本身的演变嘛，是你的生活的，甲你的想法的演变。对，你的想法伫咧行安尼，伫咧变化。咱当然会使听到这条歌内底，其实有足侪无共款的元素伫咧内底。像拄仔讲到幼曲，可能大家较毋知幼曲是啥物嘛吼。这音乐元素包含内底，可能我敢若听到像吉他的声啦，或者是其他的乐器，还有即个幼曲唱的声嘛无共款吼，甲你头前唱的即个唱歌的即个方式、表现的方式嘛拢无共款。而且大概互大家了解一下内底有掺偌济物件无？掺偌济物件，我想不出来。应该是讲，其实这个版本是算较简单的，因为这个版本是旧年的时阵，我有摕到迄南面儿歌迄台语是安怎念？
你若是因为即个字、即个词本身较文言一撮吼，所以一般阮会用较文读的方式去读，你会使读《南闽之歌》。这毋是歌吼，伊这白话音是读做歌无，毋是唱歌的歌吼。但是其实还佫另外一个读音叫做歌，所以南闽之歌安尼。南面儿歌，南闽之歌。就是因为旧年有摕到迄补助啦，伫会使有收录在那个合集内底。是。所以讲就先用进前诶乐团诶迄我有鼓手啊，然后有贝斯手，佫有迄单三弦甲卡拉弦诶迄乐手安尼，阮就甲伊录起来安尼。就你内底有传统诶乐器，有较现代西洋诶乐器伫内底安尼。那唱嘛，全部拢是你唱，拢包含内底咱有听着一款。毋管你讲假声，或者是我毋知伫北管内底讲法是啥。有拢讲右口。右口，就是其实就是你若是伫其他诶剧种内底，可能咱会讲假声，或者是小声吼，即款就是伊毋是用你诶肉声，毋是本嗓吼，毋是你诶肉声来发诶声嘛，是拢你本人唱诶。对。所以内底其实掺杂足侪物件诶。对。你走去学北管嘛？即个幼曲其实是北管诶一部分。会使安尼讲嘛吼，所以其实即条歌点讲，你做出来5当前有开始了，一直改甲当，其实嘛是你规个伊会使讲对着你5当前开始一路行甲当，恁讲内底是一个过5当的故事，即条歌会使安尼讲，你会使大概分享一下讲你是安那，应该讲即个歌内底歌词本身写甲真白，但是我都互大家了解一下，讲即个故事到底是安那。应该是讲我进前一开始我为着学北管嘛，因为我出第一张专辑的时阵，我就感觉讲迄个音乐无趣味，想要学一寡较好耍的物件。你拄开始头一张专辑是出华语的？华语的，对。迄个时阵就想讲，我会使有啥物物件，互我音乐较特别。无共款安尼，拄好迄个时阵，伫埔里遐有听着阮一个师姐，是，是。你讲师姐真正是师姐，是比我少年的师姐，是学北管的师姐。北管，我是讲你是讲庙内，不是，迄是北管的师姐，就是阮雷春元呐，阮遐叫雷春元，雷春元的师姐，主地班的师姐，毋过伊比我较少年，伊就唱迄右口，我感觉讲那会遮好听，我迄个时阵就想讲，我会使甲这物件学起来，我想要甲这写伫歌内底，拄开始是安尼想，起心动念是安尼，对，就安尼想尔，足简单诶，就搬，就是想起来足简单诶，就想讲好无就搬去中华安尼搬去中华了，才想讲哇，哪会遮难着？你想拄开始要过进前，我无按算讲，大概偌久你会使甲右曲学起来，就会使转来啊？无，我本来想讲，我学北管应该1、2年就会使离开啊，戆人所学遐尔简单。毋过真正北管足难诶。是无简单。是我是头1年就想要放弃诶。差不多6个月时阵，迄个时阵想讲，那北管迄哆来咪我三无公车谱啊，对，印象公车谱。迄公车谱看到了，想讲哇，那会拢看无足慢呢。你学半当的时阵是差不多到什么坎站？因为阮要学物件足济呢，阮要伊无迄落一开始就教你幼曲安尼。拢有，因为阮雷春元是应该那讲是传习的那个艺术保存团体，是文字局，有国家认证的安尼。伊就是互阮逐年拢爱学足济物件，所以阮就爱一开始我就看讲阮爱学戏曲。爱学bài子，爱學幼曲，學足濟物件。遐足濟曲內底，閣有公車譜，我愛先知影伊是咧創啥。另外我閣要講官話。是。頭拄我迄唱誒三更半夜，我若是用念誒是安尼，親像台灣國語安尼，足奇怪。毋過伊就是愛一半華語，一半台語，安尼聽起來較好聽，毋知為蝦米。
北管内底其实是顺续甲大家咱听友补充一下吼，因为北管用的即个话语，甲咱一般讲的台语其实无共款。无共款。咱若唱歌戏，当然就是以台语的方式去唱，只是加是腔口无共款。对。但是你若是像北管，因讲也做歌话，其实也有分。过去来讲，大部分毋管是念还是唱，全部拢是歌话。即个歌话，咱若以目前咱当的人来听，现代人来听，敢若掺杂台语、掺杂甚至佫掺杂其他语言，迄个感觉，其实就是过去咱伫讲中原歌话，咱若讲台语甲歌话较哇是无毋对，但无表示讲台语是歌话，吼，即大家有当时爱有一寡分别。同样，咱当讲的华语嘛，毋是过去的歌话，吼，其实遮拢是，尤其像华语是较后来较新的搞出来的语言，迄个歌话传承落来，其实是大部分大概主要是保留伫咧像即款的戏曲内底较济，尤其是北管内底，那大部分其实都像一般咱生活当中袂安尼讲话，吼，大家听无。大家听无你伫讲啥呢？或者有即个差别。那一般当若是职业的即款的北管班啊、北管剧团，伊是唱开始的，刚刚维持歌话，但是念其实当会用即个白话来念。有当时会念台语啊。就是咱讲白话，就是较我台语的意思。但是你若是主题班，我知影有的主题班，甲当嘛还有维持讲我毋管念也是毋管唱，全部拢歌话，但是足辛苦啦，讲实在。对。真正是你学另外一款完全无共款的物件，所以才甲大家解说一下。因为迄应该算我应该怎讲，算拍子的方式，因为阮遐是学班聊，甲迄西洋的迄种一两三四，迄无共款。嘿，而且迄谱爱看直的。是拢用写的迄种哦，迄个时阵就想讲我为虾米要学北管？嘿，我其实若会使莫学北管的来转去。嘿，毋过互我感觉讲会使继续学落来是因为头拄迄古早的歌声，我唱迄条叫可记得。嘿，我毋知迄台语要安怎讲，毋过阮迄幼曲就叫做可记得。嘿，我是迄第一条会使唱右口的迄条幼曲安尼，所以我就甲这写哩。是你头一条学会晓的。学会晓了，我就感觉讲应该会使应该会使继续。我想讲，应该会使来对啊，教以后的话。无是想讲，就是要放弃啊。毋过学了，感觉讲，这条歌会使，想讲无继续。会使搁继续行落安尼，有一个成就感，讲我做会到，对，就继续搁行落安尼。幼曲其实我都甲大家介绍一下，因为大家知影北管听过吼，比如讲台湾较接知影就是南管啊、北管啊，无共款的即款的戏曲的各种之类吼，但是。北管内底佫有遮济物件嘛，这拢是万底深坑啦。但是其中像你讲的，你因为拄开始听到即个幼曲即个物件，那产生兴趣。幼曲伫咧北管内底到底是什么物件咧？我应该怎讲？这就歹解说。它有点像小品。小品的意思是讲是在戏曲内底的一个小段落那样子。伊即规段内底，即个幼曲内底是，比如讲，第一歌曲调全部拢是固定的。伊的词是嘛是固定的，也是你连词拢做伙背落来几套的，也是讲，即个词其实是伊敢若留曲调，互你词，你会使家己听。应该是讲，阮遮学的拢是迄老师传落来。嘿，毋过应该是因较早有家己听啦，毋过阮。不可考，阮毋知是伫啥物时阵，因为讲实在话，歌话即个物件，阮若无确定讲，毋知歌话要安阮无确定讲真仔讲的是对还是毋对，因为几百年啊，亲像阮黎春元伫中华遮差不多1811年甲即马嘛，嘿啊200外年嘿200外冬安尼。其实阮毋知讲中有啥物老师安怎教安怎看呢？有可能有小可改变到即马安尼，阮着尽量啊。咱有听讲啦，因为我家己对戏曲较有兴趣，我较早捌听讲，即个伫咧北管内底幼曲是最重要的物件。你若要真正这学到透吼，正有法度去共教。
所以有一句话叫做无有不成仙，毋是要去做仙迄个仙吼，是讲你若无学会晓幼曲，是无法度做教戏教曲的神仙的意思。就是你即个物件根基也是你即个基础，你的即个条件无学甲够，无学甲透，其实是袂使去讲。我无听过即个讲法呢。较早因为对戏曲有兴趣，加减研究时有捌看过即款的讲法。因为自我开始学八卦到今仔，我拢感觉幼曲就是讲亲像较短。拢是伫庙口伫遐排场的时阵唱的，小剩一丝丝时间，譬如讲，主人就来甲阮讲，阮剩无10分钟、20分钟，你会使唱啥物件？小拖、蒙拖迄种，就是唱幼曲安尼。其实即个根基都真看伫遮咧，就是看起来简单，就有当大家讲嘛，罔讲算像嘛讲你若讲料理要做了会好食，正讲熬煮料理吼，给人讲煮啦，熬煮料理的，就是看伊即个炒饭或者炒饭吼，即讲法炒饭炒了有好无？像即款感觉，大家厝内拢会晓炒饭搭一个袂晓，但是真正炒了好食。嘿，即个工序啦，即个条件啦，要怎做了真正会好食吼，这确实是。有当用讲，无一定讲会出来，所以这有一款感觉啦，所以有即个无有不成仙即款的讲法呢。其实幼曲伫咧其他的剧种内底嘛是会用到但当然主要嘛是较挖八卦的一款剧种啦。比如讲，咱过去会讲即个食肉食三层看戏。哇，烂弹是安尼念烂弹，厉害！我给你拍拍我是真侪人会读着，我足惊我念着，我八卦甲真啊，八卦人袂使读着，无毋对吼，食戏食肉食三层，看戏看烂弹烂弹其实算讲是八卦若伫台湾来讲，其实烂弹即个词。烂弹就是乱弹阿翔迄个乱弹这2字啦，就是读作烂弹。大家毋知，毋是黑白乱弹迄个乱弹吼。即个烂弹其实因为伫无共所在，伊的意义无完全共款。那主要伊是对应着昆曲、昆腔和昆曲的即款或者雅部的音乐雅部吼，即款或者花部，咱其他的较老一的剧种，或者花部、花部，就是较老一的意思。那伫咧台湾呢，就主要是指即个八卦戏为主。伫无共所在，比如讲伊伫长山中国无共所在，其实无共省份，伊嘛有无共款的指无共款的戏。那伫咧台湾主要就是指八卦的演出或者烂弹，尤其是即个。专业的戏班，八卦的专业戏班做烂弹，因内底共款就是真重视即个幼曲即个物件，这就是表现讲，你看伊短细仔啦，但是其实上根基有好无，就是看伫咧遮的意思安尼。毋过真仔其实全台湾有在练幼曲，真正足少的呢。系啊，对啊，时代一直过，莫讲练幼曲，练八卦讲时代嘛愈来愈少。对。有啦，这几当咱较有看到，包含一寡乐团开始回头，来翻头来去找这包含咱讲真卡人啦，个无共款的其他乐团开始，拢有回头去找这过去的。甲过去的这音乐传统的音乐去做结合，我感觉这是真趣味。但是无共人的结合方式有无共款的特色，所以当时是我听到你的音乐时，我嘛想讲，如果是一个新的真无共款的方式，我每恁拢走去学八卦，但是恁做出来的物件，就甲恁自本有的根基，或者是恁本身的特质，恁本身唱歌的方式、表现音乐的方式无共，就结合做伙，就有个无共款的物件。所以传统的音乐、传统的戏剧，其实甲新的物件结合做伙了，伊会使变做更较侪无共款的不管是讲料理啦，无共款的菜路啊、手路出来，我感觉这是真趣味的所在。所以我伫听你的音乐是有一款，伊即个转换是足自然的，就是为你原本反正像对啊，咱听即个古早的歌声，即条歌，你头前敢若伫讲一个故事，讲敢若自然就切换入去即个八卦本身幼曲的即个段落安尼。对切唱到一个程度了，你如果会使出来，敢若小可敢若回响共款，或者是即个回响就回响啦。你敢若想起有一个画面出来的感觉你去台顶的时候，你总算学到一个会使互你上台的机会。对。不然你落来了，重新去看家己这一路行来迄个过程，我感觉这是足自然，是家己的。透过着你现代音乐加即个传统戏剧结合做伙的方式去互你去表现讲
你去学习这物件的过程，所以其实我嘛真介意这，包含你有互我听的其他几条歌，我拢真介意安尼。毋过这条歌其实我新的专辑内底，伊无共款啊，对吧？无共款。我有听讲你有个舞一寡无共款的代志伫内底拉丁加八卦，我毋知。你的拉丁指的是即个巴塞诺瓦迄款的对无？毋是，是毋是？嘛毋是。迄条就是真正拉丁。呵呵。就是因为咱南面要讲，咱南面会讲到这个代志，就是因为主要是因为有一个牧主的计划，吼集资的计划。那这集资计划内底，这条歌同款有放入去，对无？有啊。嘿啊，但是版本就无同款啊。版本无共。咱当听到的是，伫咧旧年吼，这是收伫旧年的南面之歌，这个，高雄遐。伊敢算专辑啊？是一个计划啊？是啥？它算合集啊。当初是有这个计划要出一个合集的，对啊。啊，有收录这条歌的版本。对。但是刷落来，今年要出的是同款这条歌，但是同款有右曲在内底，对吧？右曲袂走去，但是前后或者是伊合作伙这个风格又佫无同款啊。就唔知安怎讲诶，就怪奇的嘛，佫较很新潮啊。可能又佫对我说讲，我这条歌敢若有生命共款，一直对着你这个人本身无共时阵经历，一直行。讲生甲无共款。无你看明年共款这条歌佫出来，听起来佫是另外一个物件。后年又佫一个新的物件。我讲，反正你若要对什么物件产生兴趣，这个物件又佫变化，一直变化，一条会一直变化的歌，或者古早的歌声，但是就现代的，这是上趣味的所在安尼。所以咱知影讲，你这条歌内底，你其实嘛有讲着讲。有就是为着要学北管，才来到中华嘛，为台中帮所甲中华这个所在去学习这个物件，这个过程包含讲你学着右曲啊等等。但是你遐你参加你讲这个主题班嘛，就是属于主题班是叫做雷春园，对不？因为当然这个字有真侪读法啦，园吼，公园的园。那当然我大家讲，咱的听友一定知影，宜兰腔读作园。当然伊是用这个本音的读法啦，雷春园。雷春园伫中华这个所在已经200多年啊，一个遮传统、遮尔深厚的文化，真深厚的一个班，一个主题班。那中华本身就是一个真早就伫发展，伊的文化确实是真多元吼，真复杂，而且嘛是真传统文化真侪的所在嘛。你家己伫遐你有我知影讲主题班定甲庙宇之间，吼，既然叫庙宇啦，讲庙宇之间。关系是真深，真侪互动，真侪合作。那你家己观察，伫中华伫学习的这段时间，看主题班甲庙仔之间的互动，你家己有啥物款的感受无？其实我感觉，我最喜欢阮曲馆是迄南庙宫，迄老大妈的价钱。南庙宫是中华市应该算上大的妈祖宫，对无？中华妈，我捌去过一届，确实足大间的，内底我真介迄个所在，我真介迄个庙。对因为阮是迄老大妈的价钱。你是属于老大妈。那是老大妈出去，毋管是去是台湾什么所在，伊若是很正式的出去外口阮就是伊的价钱。恁就一定会对去。爱替伊留咧啦。爱徛伫头前个对啊。对啊。我会记你讲，敢若南庙宫是毋是有几落个马对无？有10个马，10位哈。10个伊毋是1、2、3、4、5、6、7、8、9、10，毋是。譬如讲有3马，就有新3马，佮有有大马，老大马，新大马。我记得因敢若出去的时阵，佫会分讲今年是大马出去，比如讲你若是伫绕境上，明年反正是2马，就是什么老大马，佫对上个咧25马，是25的，2马跟5马啦，明年是3马6马，爱聊 K， 人讲3马爱聊 K 对对，大马3我袂记得，就是爱玩 K 哦，老大马爱玩 K。南庙讲大家有兴趣会使去了解一下这个庙吼，因为这个妈祖佫无共款的特色，无共年份的时阵。这个无共妈祖出去，会发生的代志拢无共款，所以无共妈祖无共个性的感觉安尼。咱就讲3马爱聊 K， 就是只要对今年3马出去，大家就该心内准备好，就是一定要聊水过 K 啊。阮就是经迄要聊 K 迄工，
的斗阵去甲新三马。因为迄应该安怎讲？迄球前啊，爱有一寡老的，阮就有一寡少年的招讲，要替新三马出去安尼。这个过程就是你进入这个主题班了咧，春完了，你慢慢去参与到这个庙宇文化、庙外的文化。有伫当初时的设想内底，也是讲，你当初时就是敢若想要学一个幼客啥来？我本来我是一个无信仰的人。你本地是无什么信仰？嘿，伫迄台中的时阵拢无。我是搬到中华家了后，我就想讲，因为逐工拢会看着嘛，因为阮客馆遐中有西晋王爷，边仔就有一个老大妈。西晋王爷是一定爱拜的款。爱拜啊，因为迄是。八卦佫无拜西晋王爷，可能无啥会使。你呢？逐工去练习的时阵，西晋王爷就伫遐，所以你得一直甲伊拜。若是有甲音乐有关系的问题，我就会甲西晋王爷讲嘛。煞生活的问题啊，啥物欠钱啊，还是欠钱，可能甲财神爷讲较实在。我生活无顺啊，我就会甲老大妈讲，讲了就变妈祖的囡仔安尼。就等于讲你甲南庙讲的较俗啊，迄个归属感啦，吼，是对即个庙的感受会较济安尼。而且迄看日的迄惯势拢无共款，较早敢会知新历。今仔拢会看旧历，因为昨是15嘛，今仔是16。阮初一15拢会去为着阮的西晋王爷拜那个办仙。去倒办仙，伫恁家己顶仔骹是。甲王爷，阮若是王爷伫客馆，阮就伫遐办仙。伫倒位就是倒位办仙啊。嘿啊，毋过阮客馆最近在整修。所以讲阮有一个临时行馆暂时生菜的所在。嘿，对。就办仙就改伫遐。嘿啊。伊伫搭你就是走到搭办仙啊。对。这是服务西晋王爷的对啊。对啊，王爷真赞啊！我感觉是王爷找我来学八卦的。真出名，比如讲演歌戏的人有一句话说“老爷饭真黏”啦。迄是啥物意思？意思是讲你学戏学即款表演艺术的人，毋管你是演戏的音乐的。你要离开是足困难的，迄饭足黏的。你早晚搁等下食即喙饭，食即个要靠这食钱安尼。毋管你讲过了好无好，你就是会等下。私遐拢讲这叫做迄子弟癌咯，子弟癌是这癌，子弟癌。是子弟癌，就是袂走闪哩。所以说老爷饭真黏啦，就是即款的感觉。那你伫遐中华即个环境内底，台语的使用敢有济？其实拢应该讲定听啦，毋过阮师兄师姐有当时因拢会挡袂牢我讲台语呢。是安那？我讲你台语，我知影你有可能无甲遐惯势讲台语，但是至少我相信咱的听友听起来嘛，知影讲要伫咧互动啦，啥是无啥上大的问题才对。这是这几档练出来，还是讲你本来就差不多是即个程度？无，我这几档练起来。硬练的。那毋是讲硬练，因为你定听嘛。毋过我讲的时阵，因拢会讲，吼，你莫阁讲啊，好无？所以，我在此要呼吁所有的咱的听友吼，包含你其他有即个我亲戚台语较好嘛是共款。人若讲台语无甲遐练得无甲顺势，莫讲你莫阁讲啊吼，还是莫家己着千外先发现，永远逐个拢袂进步。对啊。而且你的语言就愈来愈消失，你家己一个人会晓讲无效。这语言较特殊，这就是一定要逐个做伙的。所以，若有一寡人伊若讲了较无法顺势，你会使甲斗相共，或者是耐心听伊讲，你慢慢去调整，互伊知影讲原来是安尼讲，你的语言才会使继续行落去啦。你爱甲你的这师兄师姐甲伊讲者，若是无你就是即段教训，咱若放出去，放互伊听看觅。剪一段出来，我特别剪一段出来，互伊讲听清楚安尼吼。你若希望你的即个文化啦，即个过去的信仰啦，或者即个物件会使传承落来，吼，你着真正爱互即个语言，袂使讲你无你讲华语好啊，反正安尼我嘛听有。因为伊拢讲我甲阮孙仔拢安尼讲话，伊就甲我讲，你着毋免遮辛苦。安尼讲话，你讲伊拢甲孙仔讲华语，嘿啊，这就是上恐怖的所在。对啊，所以爱提醒遮个师兄师姐，等下先甲因讲一下，讲你甲恁孙仔应该讲台语，甲你家己的语言母语传落去啊，你啊传落去，然后另外一个鼻音叫传，传落去，毋则真正是语言才会留存啦。这我讲是较特殊。那当然就是
我知影讲你2015年选走去环岛环岛归台湾西透透的意思啦。讲台湾西透透孤山甲行袂到，因龟山岛啦，孤山岛绝对行袂到。台湾西透透孤山行袂到安尼。你环岛了，是毋是再甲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过程？我感觉讲这甲你说来咱要讲的后半段要讨论的这个募资计划也是集资计划募资集资的计划有一寡关系，想要大概请你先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环岛到底去创啥？大部分人是歹来是奥多拜啦，脚踏车骑咧，就是台湾西透透行看看，翕只相。你用骑创啥？我开车塞车塞30天。你家己塞车塞你想塞的车要塞30天，塞一个月才有法度到。台湾敢若无大甲较大呢。因为迄时阵我着因为应该是讲我迄时阵规工拢在做工课，定定有当时佫会困伫公司，着规工生活工课安尼做甲足辛苦诶，就想讲敢有法度会使互家己有一个休困的时间安尼。你的工课甲你的生活读甲甜安尼，拢无都去做其他的代志。我着想讲甲阮头家请一个月30天爱休困安尼。伊迄个时阵想讲30天。就济呢，伊就甲我讲，你想讲，我倒就是台湾敢真困难的。伊就甲我讲，你是要行路吗？我讲无，我要开车。你开车你要开30天？是毋是？大家拢共款的即个想法对吧？你要塞车去，塞车几工两工就够啊，款。一工来塞。系啊，你若较拼一工较忝就煞啦，较危险。咱若是即个豆啊塞吼，你一礼拜嘛，这样有够啊啦所以照你讲的是安尼。我就甲伊讲，你毋捌。我甲伊讲，我想要用吉他，甲迄头家讲，我唱歌互伊人家听，我用换的安尼。所以你有真侪所在爱停落来，爱去甲这店家讲，我想要用唱歌方式来换一段，一段啦，伊人去讲一段，换一段诶，反正一个中昼啦，一个暗顿安尼，困要创。有当时换，我有炸钱啊，差不多炸一个月薪水安尼，着刷来着差不多开15000块。你敢若开15000块？伫外口安尼踅环岛一个月？一个月30天。我着去迄涮锅店啊、海产店啊，食臭豆腐啊，佫有迄永和豆浆哦。是。你若是有想到的，我应该拢有食过。伫遐就是有甲头家讲，我唱歌互大家听，安尼。毋过若是会互人讲，卖因袂啦，他们会拒绝我。差不多我想看觅差不多1/3吧。1/3，我感觉算袂歹咧。系啊，所以台湾人就好便宜。无啦，较热情较优先，就是讲无要紧，无咱就来试看觅。我是感觉讲你甲伊问的时阵，不要用是非题，爱给他要给他选择题这样。安怎讲？因为来甲伊讲，我会使唱歌互你的人客听，你请我食饭。伊讲我无。你若是甲伊讲，我有炸钱哦，我着互伊看我的钱包安尼。我若会使唱歌互你的人客听，你要选倒一个？安尼因着会较有机会来选，互你表演来换一段安尼。因为意思讲，我有钱啊，就是着互你知影讲，我毋是要甲你骗安尼。即个过程当中，讲有啥物互你记伫较深的店家无？你去甲讲这个代志了，比如讲我希望会使用表演来换一段了，有搭一个店家头家也是头家娘，互你感觉伊的即个答复足趣味的，还是安怎？其实拢足趣味，毋过若是讲要选，我有拄着一个迄咖啡店的头家，伊伫迄南投，国信哦，国信乡啊，伊遐是一个叫铁帽咖啡，因为我是去要去遐唱歌进前，就先甲伊约好啊，我着着先说一个嘛，差不多要转来。对咧，你其实环岛是袂行到南投咧，我挑工去就对啊，挑工去啊，我着说，我阁有去兰屿呢，
洗一个安尼，要转去到迄玻璃的时阵，我要唱的前2天，伊就传一张相片互我，然后他就说你的舞台我做好了，就够最，迄是因为伊迄个铁帽咖啡是迄做迄铁仔的，就搞做迄铁仔，很多装置艺术啦，嘿啊，伊就为着我做一个舞台安尼，哇！我想讲，我想讲，我是去唱一个歌尔，你搁做一个舞台互我，所以我就甲伊问讲，这你安尼做，我足歹势咧。伊讲袂啦，所以搁有请足侪人来遮唱歌，毋过我知影，自迄个时阵到即仔，伊亲像敢若我去唱歌，足奇怪的人啊！你专属的舞台就对啊，对，你有机会搁等于唱一个才会使，无迄舞台扫拢无人用。我毋知咧。你有机会去甲联络一下，搁唱一个。系啊，应该爱甲伊联络，对。后来你看到了后，是安那后壁会接着咱当讲，当所来想要做即个木主家。我知影讲你伫进前伫访问的是啥时阵，其实有大概提起过讲，即个环岛即个经验，对你后来即届咱想要做即个木主，叫做转来的路即个专辑嘛，即个计划之间到底有什么关联？互你什么款的想法咧？想讲，我想要来做即件代志。其实应该是讲安尼啦，迄个时阵就想讲30天换63场嘛，63场，对，差不多。你真正等于讲你逐工拢有食饱饱呢。哎呀，中昼甲暗顿，中昼暗顿。我嘛无伫食早顿的人，所以共款意思呢。足痛苦，你敢知？安那讲痛苦？其实食伤济。无是因为足忝的，因为定讲我开车开就找无路，开车开譬如讲我到一个所在，我就开始甲我的甲我的物件规拢倒好，就开始唱，唱了后，伊就摕物件互我食，食了后，我就甲伊讲差不多1-2点钟吧，我就开始要开车，搁要去后一个所在，有当时搁毋知后一顿要食啥，若毋知，不是毋知后一顿要去倒，是毋知要食啥。我特别后一顿是要食火锅，还是要食汉堡？是一款感觉。毋是啊，应该你讲毋对，应该是讲我毋知后一顿是要伫倒位啦。毋知后一顿伫倒位啦。毋过就迄个时阵就感觉足忝诶，迄感觉就很迷惘。其实你车驶咧一掉头，你就使转下咧。系啊，毋过你知影无？这就是痛苦诶所在，是因为我已经，譬如讲60天30天嘛，已经有后面诶，譬如讲迄你正伫台北。毋过花莲遐有人咧等你。已经有约好了对吧？有讲是咱先讲好，我当时会过。若是放弃，安尼就见笑诶。原来是为着民主硬经落的对吧？到花莲诶时阵，阁有人伫高雄咧等你，所以讲你着无法度放弃。该行嘛是行了的对吧？对，所以硬着头皮安尼，就安尼该。一顿换一顿安尼，嘿啊！迄个时阵，就无想讲迄30天，就是我真正诶生活，亲像因为真正诶生活，就是唱歌，若是无确定嘛，因为毋知讲刷来工课是有顺利无？若毋知讲刷来生活安尼做音乐安尼敢好？意思讲你看到进前其实一直拢有一个会使讲歌手梦，是希望真正以歌手做你家己职业，是毋是？其实无呢。迄个时阵无。无，我有歌手梦吗？我想讲，无你是安尼即个计划拄开始看到诶，想要讲我就是用唱歌来换一顿。因为迄30天诶时阵，无，我就是因为有一个理由，会使甲阮头家讲，我爱请30天。你当初是就是为着即个原因，就是即时想希望讲找一个听起来较厉害的理由，是不是？广大听起来说哇，敢若足伟大的理由安尼，好啦，无互你请假安尼，都为着即个，就开始用唱歌的方式。毋过，你想着唱歌这件代志。因为毋知家己会使创啥。所以你就想我无用唱歌。无，有一个对，我想到一项代志，因为我迄个时阵就想讲我无啥物钱，我有啥物较欠的
方式来说台湾安尼。嘿，我就讲，安尼摕吉他亲像足欠的呢，啊，甲人换食饭安尼亲像袂歹呢，就是安尼尔，嘿，就是欠的方式。是因为伫咧传导的过程当中，发觉讲。凡说确实有影唱歌，大家拢会烦恼讲有一段无一段安尼。但是其实咱嘛是度过啊，嘛是一个月嘛是63顿，嘛是互你食个饱。应该讲是洗一年了后，我才想讲原来我会使做歌手呢。凡说我会使行即条路安尼。嘿，迄个时阵才开始有安尼的想法。开始对音乐的即条路有想法。所以因为一开始都可能较早自细汉爸爸妈妈都甲我讲，迄歌手无效啦，所以都感觉讲迄应该是无适合我的。所以想讲我应该就是要做一项工课。真侪家长拢安尼啦，迄个画图无效啦，食会枵死啦，唱歌会枵死啦，跳舞会枵死啦，什么拢会枵死。奇怪，逐个台湾拢枵死人啊，对吧？确实是有即个问题，所以因为安尼，互你开始真正愿意行讲音乐的即条路，反正是你未来的方向安尼。所以才一直发展到后来，佫包含讲你出一张专辑了，讲物件无够，毋是我要爱的，甲佫听到即个北管的友曲，佫去投入北管的学习，后来甲发展出目前咱所来后半段要讲的即个集资的计划，即个转来录即张唱片，佫有其他包含其他物件啦。好，咱先休困一下，咱们甲佫继续来讲后半段即个集资的到底是伫讲啥物件？大家好，我是歌手张德新。你即马收听的是阿着来开讲的台语单元《台语话故事》，邀请大家来参加转来咯专辑募资的活动，支持有北管元素的台语流行专辑，阁有中华南瑶宫老大妈加持的香火茶仔。咱做伙听故事，讲台语，耍文化，捌台湾。那安尼，咱就继续听落去。好，咱搁转来，就是共款吼。大概若有来宾来访问时，我中场戏困啊，戏困还戏困，其实嘛拢无停过。你伫讲，你需要去变数无？要去变数无？免要紧。对，一直伫开讲啦，讨论一寡包含创作的代志，你一寡创作人可能伫台语歌内底拄到的问题啦，等等当然，咱这都无另外个放出来互大家听，私底下讨论安尼。当然但是相重要是，现在一直讲到台语歌的创作，是因为你即个即个募资计划、募资或者集资集资拢会使，看你要安怎讲？募资嘿，募就是招募，募就是招募，嘿，像即款的募吼。即个募资计划，即个专辑不错转来的路，那既然讲转来的路，转来的路，转来的路拢会使吼。伊是台语的专辑。是安那伊是台语的专辑？因为我进前在想这张专辑的时阵，我就想讲我搬来中华才5年啊嘛，我的生活听到的定定拢是台语。所以我想讲，那应该爱来写一张台语的专辑安尼，就是安尼尔。对，自然就来发生就对啊。你的环境是安那？哎呀，自然这个物件北管啊、庙会啊，还是讲出阵啊。甲大家嘛是以台语为主。而且我去参加迄松的啊，我会去弹吉他嘛。你连松的你嘛有去参加的对啊？因为爱趁钱啊，创作歌手就无钱。阮就是四界的想讲有听到啥物件，迄台语拢足好诶呢，迄松的台语足好诶呢。是，迄个环境的关系，对，都有差别安尼。所以你就准备想要来发行一张新的台语的专辑。
对，那包含拄则咱有讲到，就讲上头前放的即个古早的歌声，嘛重新来个编曲，重新个改编过了，嘛会伫咧即张专辑内底出现。对，那即张专辑整体风格来讲，像拄仔你讲，明明都有北管，但是你个揽即个我毋知拉丁到底是啥物款的一款曲风，我无介了解。南美洲。南美洲的南美洲迄边的风格就对啊，就像安尼，你会甲无共款的物件人做伙。那伊规张专辑来讲，大概有啥物款的风格伫咧内底无？有一寡巴萨诺瓦嘛有，巴萨诺瓦过来。拉丁嘛，还有一寡也有一点像民谣啊，民谣是安怎讲？民谣，倒一款民谣。你讲台湾的在地民谣的风格，还是国外的？较亲像台湾遮的，毋过佫有迄亲像 hip hop 迄种。你这台语专辑的风格，千变万化咧。很就复古哦，就亲像迄张雨生较早。永远不回头迄种诶，张雨生已经是复古啊，已经是有做古早时代啊，对吧？安尼毋是哦，毋知90年代啊，90年代的风格就对啊。你这张专辑的风格是一条歌就足侪款风格，还是讲每一条歌拢有无共款的风格？每一条歌无共款的风格。我想无一条歌听甲错乱去咧。无啦，因为迄是甲迄P.R. 就是制作人迄有关迄。你即届即个专辑的制作人是叫做吴培雅嘛？P.R. 我知影一般咱拢称呼伊 P.R. 啦嘛，对。但是若正式伊的名吴培雅，就应该是安尼读啦吴培雅。当然，除非有家己的另外读法安尼。那另外还有一个较特殊，就是你的即个专辑的封面设计。即个设计使甲咱介绍一下无？伊叫做小约翰呢，小约翰是要。伊本名叫做建汉，对不？李建汉，李正汉，李建汉。这两个什么特别的所在哈？伊是格莱美奖。Grammy 大家毋知影无？美国的迄个算讲是音乐奖啦，因为金曲奖的概念嘛。差不多可能比金曲奖指导难念。全球化的金曲奖，就是全世界拢会较高级啦，拢会关心到即个音乐的奖项啦。对。一个美国举办的一个其实其他国家的作品嘛会去参加比赛，对吧？伊的即个包含着伊的音乐本身，包含着伊的设计嘛，是拢最重要。那伊是伫咧是旧年哈？旧年迄是台湾第一个那个格莱美。其实你用伊的英语就好啊，是无要紧。我是讲台语是要安怎讲？其实当然你会使用台语的音来去讲即个物件，但是。就像咱有当时伫咧华语内底，咱嘛有一寡英语，咱就是特殊的名词、专有名词，咱有当时就是无特别需要去翻译的时候，嘛会摕来用嘛。台语内底嘛是会使共款，你嘛是台语内底揽一寡你想要讲的英语是无问题，无表示讲台语拄着英语就一定要先为华语内底翻过来，无一定要加一言。你 Grammy 大家拢知影讲是美国上大的一个音乐的奖项，简单讲就是安尼。那伊是得着那个叫什么装帧设计奖？装帧的意思其实就是简单讲是专辑的封面的设计啦，吼。对。你摕到伊，当的人可能较毋知影，因为当有 Spotify、KKBox 啊，大家拢是用网络用手机伫听音乐，但是那正式来讲，其实实体专辑有实体专辑的特殊的所在，因为包含着除了音乐了外，伊即个 CD 顶悬的图样，外口即个壳阿爸要安怎设计，顶悬放什么字、什么色、什么款的材质去做，拢凡是甲伊做即张专辑话，伊的概念是有关系。我要表达一个什么款的想法，互你，毋是敢若互你听着耳孔听着歌尔，毋是安尼尔。所以其实像 Grammy 即款的奖项，因抑佫是真注重外表的即个包装设计，这佫是最重要的。那即届是头一遍对无？进前即个萧清扬，伊是有入围嘛？我印象中敢若是安尼，但是今年得到了，但是即边歹势伊无得到，是后来即个李正和李建汉伊来得到即个正式得到即个 Grammy 的即个奖项，就是旧年的时阵，旧年啦，吼，就是得到即个包装设计啦。先讲是包装设计的意思，伊设计开始拢真特别嘛。伊迄届敢若是做一个巴浪歌，还是原住民的相关的即个歌曲嘛。对。那即边你邀请伊来做你的专辑的设计，我有看到伊目前的迄个图样，迄是真正会做成迄个形，对啊，一个花筒的形嘛。
嘿，哦，因为迄个有够水伊是的咧。参考阮雷春园的迄门，哦，阮雷春园200多年嘛，迄个门迄个花汤，因为迄个花汤嘛有200多吨啊，遐。无确定咧，毋过应该有哦。嘛历史悠久啊啦，毋管哪拢是历史悠久啊，对对啊。对对。哦，所以伊是为遐来发想的。嘿，伊想讲看起来，譬如讲花汤看过，就是就是一个互我学八卦的所在，文化，就有文化一个所在，所以伊就安尼设计安尼。我真啊台语雄雄讲着这。这较复杂一撮啦，咱用混的慢慢讲，慢慢讲拢不要紧。因为我有看到你即个无主的即个网站顶管的迄个导游吼，暂时是即个导游。我讲哦，迄个专辑的实体专辑确实是，这真正是你用咱讲网络来听是完全无共款的物件。实体的物件啊，伫手的吼，摕伫手的啊，你目睭看会到物件是迄个立体的感觉。因其实我看起来敢是立体的嘛，就是讲伊毋是敢若一张图样啊，画伫顶管安尼印刷出来。对，伊是立体，因为伊有三我应该安尼讲。几落人烧塔嘛，嘿，是毋是？我印象中敢若是。嘿，至少伊讲一开始看是亲像是阴暗。是。就伫阮客观看出去的迄个看出去的迄景象。是，就是敢若看出窗仔外口的景致安尼。对，景致啊，拍开了后，就是迄差不多是透早，应该是透早是5-6点的时阵。拍破啊光，就是天要光啊。天要光的迄个时间，规个拍开的，亲像是透早。所以你3个塔做伙无共个，拍开时间讲无共款，咱经历过一工，迄个感觉安尼。对。这设计真正足水的，大家有。我希望讲大家若听了节目了，真正因为咱会甲即个无主的网站的卖，拢放伫说明的所在，大家真正会使去看一下。我讲迄个导游真做个足水的。因为迄小约翰其实我甲伊熟识10几年啊。靠着人情的压力，该来斗3工一个吼。其实呐，就特别，因为之前的无想讲我阁会使一直做音乐，若无想讲伊既然会摕到迄格莱美奖安尼。你个金奖加持。嘿，就是缘分呐。就旧年的时阵，就想讲是要找谁来做这设计安尼，就想讲无拄好看到伊。嘿，我就想讲找伊来做安尼。恁即边阁有一个除了实体专辑了阁有一个物件，对无？迄个物件是啥物物件？平安符啊嘛，是安尼念嘛。你这是就是像即个庙仔内底有诶即款物件会开念出来发展的嘛？因为是讲之前迄Pia因就甲我建议啦，伊讲你着要出迄募款的这计划嘛。想讲有啥物物件除了迄专辑了后，佫会使互大家无共款的摕到无共款的物件，无共款的感受安尼。对，迄个时阵就想讲，因为我是一个妈祖的囡仔，想讲亲像会使找迄老大妈来。希望大家拢有老大妈的保庇，老大妈的庇佑安尼。会使联名啦，嘿啊，就煞来就找着伊，佫有找迄设计来做这教我的歌做迄较特别的迄平安符。我毋知要安怎讲咧，有一个是叫做家己的心。嘿，老大妈保庇大家爱想着家己的心，爱照顾家己安尼。嘿，佫有一个是叫做大，因为阮迄朋友就讲，你真正足好胆的，伊是讲有一个人啥物拢毋捌，就讲要搬来中华就搬来啊。嘿，讲要募款就募款，足大胆的。嘿，所以讲出一个保庇大家爱有胆安尼。佫有一个是泉涌就亲像文思泉涌迄意思安尼。所以总共有3款啦吼。这一般咱讲香火茶啊，香火茶你有去过路过对无？要不爱做规做了我讲你到时阵即个物件，大家摕到其实是正式有过路过，正式老大妈庇佑、老大妈加持过香火茶。伊讲有一款叫做家己的心，这是月娘的做，敢若月娘的造型是毋是？因为我有一条歌是叫做月娘，
迄是写阮妈妈诶。我想讲妈妈，阮妈妈就特别伊是机身哦，机身，对，因为我感觉讲伊阮自细汉，伊着为着阮遮囡仔，伊大汉了后，比如讲做头家娘卖鱼啊，着为着迄人客。煞为着信徒，嘿啊，一世人拢亲像咧无言别人诶代志。我想讲你敢有想过你家己安尼？应该是讲淡薄仔女性主义诶，迄一条歌伫遐。所以就结合即个风格来做即个杏花茶啊。那另外你当讲一个叫做蛋，系嘛？蛋是做敢若狮仔形的对啊，迄是狮仔还是虎？应该是狮仔。迄是狮仔，因为阮丽春园的迄彩排啊，面顶有狮。是，拢会做这。这嘛是真特别吼。我讲这3款的即个造型拢真特殊，所以嘛，大家真正会使去看卖。我看到这3款即个杏花茶仔的外形上，哇，当杏花茶会使做个遮水，真正去亲身去看卖一下。南苗姜无甲你讲，这以后会使授权，阮改换一款的无，其实因为南苗姜是建户诶。它算是官方的管理的庙。是哦。对啊，所以我是甲那个老大妈会，就是甲天上圣母老大妈遐就做联名安尼。对啊，这以后我讲会使继续发展落去，因为真正足水的吼。咱讲定定去日本拢看因的迄个御守嘛，我嘛无哩，因嘛拢做甲足水的吼，有刺绣啦，有啥，拢各种无共款的啊。有当时为着无共款的目标，凡说比如安善吼，还是交通平安啦，什么学业顺遂啦啥，因嘛有无共款的图样，无共款的做法，无共款的设计。其实阮若有想六种啊。本来有6种，毋过若是做，因为阮遮做三种已经开足侪钱，成本的问题嘛是爱考虑一下，是无毋对。先3款就好，咱先3款，对，3款大家有兴趣以后再来，吼，第二遍，第二张后一张专辑的时阵，再来继续安尼。阮无一定安尼，阮才看卖者。对，但是这杏花茶确实真水啦吼，希望大家使去找看卖。你目前有公开，就是除了咱刚讲的即个古早的歌声是旧年的版本，吼，再来就是对外公开就是29暝，吼，内底歌啦，再来讲心事甲听讲，对无？目前是这4条。对。古早歌声咱先无讲，头前已经讲过，吼，就是另外3条是29暝、讲心事甲听讲这3条。其实我拄开始听到29暝这条歌是安怎来，知影？毋是你互我的，我较早就知影这条歌。你拄创作出来时，敢若知影讲你未来会变成专辑，但迄时阵我敢若知影这条歌先就是变安尼讲单曲单曲吼。这条的时阵呢，是这个风调唱片，伊有到3工伫推出。那因的这个手怀，就是我毋知你有熟悉无？就是因风调唱片内底人啦，吼，伊都推荐这个你这条歌互我，我听起来我感觉真趣味。迄时阵就想讲，凡世未来若有机会，会使找你来开讲一下。其实都开始是安尼，我都已经知影有这个人啊，对啊，吼。那后来咧，我甲这条歌推荐互另外一个人，就是叫做内克。我毋知内克你知影？内克是啥？告白那一刻，迄个内克就是广播电台主持人，同时伊嘛是 podcast 的主持人。最近伫顺势伫遮替伊宣传一下，或者是最近伫咧央广就要开2个新的台语的节目。伊本身主要是甲音乐的关系较深吼，伊的节目主要想讲音乐，我就推荐互伊。是推荐这条歌互伊了后，真趣味哦。伊甲讲，你若介意即款的风格吼，有另外一个人的即个作品，我嘛推荐互你。你知推荐啥互我无？啥？就是你的制作人品。成功的人嘛。所以我就讲，最后当我看到是恁2个人伫合作，真趣味吼！所以我感觉是真特殊的缘分啦，就是拄好有即个机会甲你讲，有即个缘缘，拄开始恁2个人，这2个名对我来讲，合作伙是安尼来，后来才是知影讲恁真正合作伙来做一个作品安尼。那咱先来讲即个29暝好啊啦，因为拄开始我是听即条歌嘛，这条歌其实印象特别深，我真介意即条歌，我讲伊迄款。婚教吗？婚教声真古锥。我开始讲，我放互其他人听，说，你听内底真正有婚教的声，因为你有咱手机放无一定较准，讲你耳机挂你听看卖内底真正婚教声。除了婚教声以外，其实伊规条歌迄款，有当咱真歹去形容。我感觉所有的人甲
家长之间甲爸母之间，迄个关系大部分拢是就歹去解说，一定有真侪复杂的成分伫内底。你几十档甲一个人，甲你的爸母互动，为囡仔成长过程中甲大汉，一定有无共款的心境的变化。变哪回头，尤其你若大汉了，回头去看你甲爸母的关系。每一人真正是拢无共款，所以我讲这条歌伫咧讲这个，主要是你甲老爸之间的关系嘛。迄个感受，尤其是二九暝围炉迄一天，迄个心情，我会使理解，一定是足复杂。但毋是讲大家拢甲老爸还是老母的关系拢无好，还是讲足好，拢毋是。每一人一定甲爸母之间拢有无共款的课题伫哩。我讲这是，那用心理学的角度来讲，是有无共款的课题。那你甲你的课题用这条歌的方式来甲唱出来，你会使感受到内底迄个力量。嘿，这是伊毋是足大声足出来的歌，但是你听到你感受到一个真我是一路行过来，开始有一寡力量来面对我家己的课题，我甲家长之间的问题的课题，我家己变你看待这个关系。嘿，这款感受，我讲是真正有表现伫这条歌内底。我毋知有人甲你讲过，但是这是我拄开始头一遍，我甚至拢毋知影你是啥的时阵。听到这条歌，我的感受，其实嘛有团头真侪无共款的朋友听，讲我讲这条歌真正袂歹听呢。尤其内底我讲有讲到一句话，讲伊歌词内底有讲，敢袂使莫阁讲，互咱拢后悔的歹话。我讲这是真有力量的一句话，要讲出这句话足困难的。我讲实在，对一个人来讲，我毋知你有真正甲恁爸讲过一句话无？但是我毋知变啦，尤其你甲爸母人足奇怪吼。这就是叫做近庙起神，一般人拢甲家己的厝内的人关系，电到讲话拢无站杂，什么话拢会出来，不管是对囡仔是对时代拢共款。咱定定讲就是小拍混无力，小骂混无话，所以什么话拢会走出来，什么话拢会走出来。我毋知你听过这句，我毋知你听过这句话无？就是小拍混无力，小骂混无话，所以到这个时阵，什么伤害别人的话拢会出来。所以。对家长嘛是共款，然后一无细致，爸母对咱讲的话，或者是咱对爸母讲的话，其实拢会造成伤害。人心拢是肉做的，袂因为咱是爸仔囝，咱是母仔囝就无代志，绝对毋是安尼。所以要到有一天你法度讲出，咱会使莫讲遐，互咱家己拢会后悔的歹话。我讲是足无简单的代志，当然咱无一定开嘴来讲，像用唱歌的方式讲嘛就好的。所以这条歌其实当初是互我真感动。你会使讲起来，你对这条歌当初是伫咧创作的？我这条歌其实写足久的呢。毋过是无古早的歌写遐久。不过这条歌我是旧年才写的，旧年差不多6月7月的时阵就开始写，写到差不多要10月，4个月5个月才写了安尼。嘿，其实迄版本有一寡改过。因为我迄个时阵有甲迄歹势少年的迄吉他手维尼甲伊上课嘛。歹势，我先插播一下吼，大家咱听友若听到奇怪塑胶声，是因为我伫摕脑疼，因为我前阵仔感冒虽然好啊吼，但是我的脑，那大家听加减我听得出来讲，毋是讲解恢复了，毋是解好，所以需要一个脑疼。嘿，这个就较对大家歹势一下，歹势来继续。OK， 讲叫歹势少年，就要歹势一下。是，因为我迄个时阵有甲老师上课甲老师上课的时阵，其实我一开始的版本甲一开始的版本较较生气，较生气，比较直接啦。写来了，迄老师就甲我讲：“你确定吗？你安尼录起来，这条歌就是大家拢会听到。”嘿，我讲好，啊无我搁讨论看觅，我搁想看觅好啊。迄个时阵我就因为有一阵因为阮爸爸定定会来台北遮是找阮姐姐啦，嘿啊，我就甲伊开车对台北开转去台中安尼。迄时阵你还去台北的时阵？因为我拢是中华台北安尼。哦，你两头走。我拄好来台北做工课，我就甲阮爸爸开车甲伊载转去，载转去时阵我开始甲伊访问。其实袂歹诶，其实要写歌诶时阵。你袂伫车顶冤家？无，因为
迄个时阵就想讲，因为我要写歌嘛，我就家己当做是记者安尼。有目的性就无共款的对吧？较袂个人的感情个情绪拢个做出来。对，我计是有一个所以做我感觉安尼若袂歹呢。若是你要创作的时阵，就会使用另外一个角度，甲你抽离出来，甲你讨厌的人，莫讨厌，甲迄个关系先抽离出来，咱用外人的角度来重新看，迄个感受到较袂遐情绪较饱满的呢。因为我讲讨厌是因为我毋知用啥物词，台语无好就是安尼。对，因为我就想讲，家己当做记者嘛，我就甲伊访问，我就甲伊问讲，你为虾米会起婚教？才知影讲哦，原来伊是10几岁的时阵，国小的时阵，就开始有去迄教啊会哦，歌会还是什么？对，我毋知，就是教啊会遐。可能婚教协会啊啥？对，婚教协会遐伫遐打工安尼，用饲料做一寡简单的工课，才知影讲哇，原来伊遐尼早的拄着婚教。甲婚教的即个缘分是足深的呢。遮细汉就开始甲婚教有接触。所以我才知影讲哦，安尼阮爸爸真正是一世人拢为着婚教，他是他的志业啦。毋过因为阮是差不多2-3年前吧，就是因为经济有较无好，我就一直甲伊讲，你莫阁饲婚教，你莫阁安怎，伊就想讲，我无爱饲婚教，我要创啥？而且饲婚教是，伊真正是用婚教甲阮饲大汉的。那是足厉害嘞！应该有10年吧，10几年安尼。可能对真侪人来讲，会感觉讲饲婚教去比赛，摕即个奖金较成跋筊的感觉。所以大家可能拢对即方面，咱先莫讲环境有问题无，还是讲有法度甲即个教外福利有够好无？这咱先无讲。敢若即个代志本身就是靠着比赛来趁钱，即个代志其实对真侪人来讲，相信拢会认为讲这是一个。就是安怎讲跋筊的感觉，可是迄个观感、迄个感受可能较无较好。但是像你讲，原来经过访问了，才知影讲，伊是自小学的时阵，自国校的时阵，就开始接触到婚教这件代志。对伊来讲，迄个影响伊一生的代志，毋是遐简单讲就是一个比赛，一个啥，迄是甲伊的人生白做伙的物件。而且我感觉阮爸爸较早足厉害，伊看到鸟伊就知影讲伊倒位破病伊若知影伊欠啥物营养针还是啥，就亲像是鸟的医生安尼，足厉害。我知影有一寡病院是专门看鸟的，我知影即款病院应该拢个请起来做顾问的。就是感觉讲，伊拢知影安怎的鸟安尼的婚教是较好的，安怎饲啥物问题安尼，所以我感觉讲，安尼其实伊的迄那个知识含量其实足悬的。其实内底嘛是拢学问。毋过就是你若是讲伊跋筊，若是一种一种说法啦。毋过我是感觉讲，因为你若是讲只是应该讲若是一个运气的话，你就无可能这项代志在做10几年。其实内底嘛是真侪学问。对啊。但是你后来讲后来出来经济较有一寡影响较无较好的时阵，希望伊莫阁饲鸟去做别项代志，是毋是？伊就讲无法度啊。嘛是啦，伊一世人投入的就是这个代志。对，所以我出来就是讲，其实应该爱了解伊的是我，因为我是歌手。歌手若是一种跋筊我是安尼想的啦。强，都嘛差不多啊，对吧？我想讲规家伙的人，亲像我是看那亲像是可能我甲你相像。爸仔囝之间相像安尼。对，所以讲出来就较袂去甲伊讲，你莫甲饲婚教，你莫甲安尼，较袂。自从了解伊的这个过程了。毋过因为个性因为就是一个人的个性若是固定的啦，你若是定讲歹话嘛，养成了迄个喙真歹改。所以讲就是无法度。毋过写了歌了是有小可改善啦，应该是有啦。你即条歌到尾有互伊听？是有互伊听，毋过伊煞就去中国遐，我有传互伊啦，毋过我毋知伊嘛无讲啥。我毋知伊会使点无，我毋知，因为我是用 YouTube
伊遐毋知会晓搬墙无？搬墙就翻墙啦。嘿啊，毋知搬就是迄个毋知会使听无安尼，我就怪猜啊。歹听我有传互伊听。我该讲有讲啊。所以因为对老爸即个过程较了解了后，互你较我都接受讲我来调整我即条歌内底的情绪，或者是我的感受嘛变啊嘛，所以我内底调整较接近单的方式安尼。确实是有当你理解就是安尼，人要安怎愿意理解对方是足无简单的代志。我嘛希望讲等恁爸就倒来了后，会记你即件代志讲咱尽量莫讲甲歹伤歹听的话。我毋知。无就是以后干若要无欢喜，就先等一下，我先放歌互伊听，听了咱再来讲安尼。对，迄句就好啊。一直 repeat， 一条曲安尼。这是你伫29暝即条歌，咱最后嘛会放即条歌互大家听一下吼，大家有兴趣，那么会使了。较上尾那其实除了即条歌以外，当然讲对啊，还有讲心事甲听讲嘛。讲心事是伫讲啥诶故事咧？妈祖婆是我甲妈祖婆讲心事之间的故事。伊就亲像我诶姊妹啊，姊妹伴。你嘛真好答。无啦，其实有的人听我的歌当作是情歌啦，写爱情的，结果毋是。你讲有的人当作是条写爱情的歌，但其实是你甲妈祖之间的，比如讲你有一个心事，你就会甲伊讲啦。希望有当时我讲有当时咱讲心事，迄就是像甲心灵讲话，无一定是讲我爱得到一个什么款的指示啦，爱心灵甲我帮助什么代志，甲我斗相共什么代志，较先讲我有一个有迄个包容性，毋讲我讲啥，伊拢会看在眼内，伊袂随讲你安尼做毋好，你安那，伊袂甲我讲歹话，伊袂对我讲歹，有你个跋杯看歹，可能伊直甲你笑杯。除此以外，其实是咱会感受到一个包容性啦。我有啥物心事讲的话，说有人就是安尼，有当时讲敢若家己较消透会使冷静落来去思考落来，我要安怎做有得到一个力量，或者是我相信讲有一个冥冥之中的力量，我看袂到，但是我相信伊伫咧帮助我，伫咧我身躯边，所以我伫个代志讲了，我就会较有这力量去继续行落去，靠一款的感觉。听讲咧。听讲是我写互阮阿公的批安尼，亲像是安尼的歌啦。毋过我无看过阿公，阿公伫阮爸爸3岁时阵就过往去啊。遮早就过身啊。嘿啊，所以我对伊的这个人的印象拢是听阿哥听迄爸爸讲，嘿。但是天天感觉讲，甲你家己，因为我有听这条歌，我看伊的歌词，听起来是感觉讲，你发觉讲，你甲阿公其实有真侪真巧合啦，或者是真趣味的对应，对无？我才知影讲，阮阿公应该若是南窑乡的呢。嘿啊，因为伊是迄，伊较早是住中华，是住台中。台中。马源头，但是伊会走去中华，伊有伫信。无，应该是讲，阮若是老人嘛，要去台中遐踅时阵，听讲伊是头人，伊的头人会专门去迎接啦，迎妈祖安尼，参与着庙内一寡活动。对，伊若是伊就是马源头遐，若是伊的客人若是要做啥物代志，伊遐拢会处理。才知影讲，原来伊若是迄。中华妈的角头，嘿我真仔就参与迄老大妈的角头。这就是阿公的工课落伫你身上，妈祖婆要求落伫你身上就对啊，你爱继续接手就对啊。虽然无共款的所在啦，但是服务生命是共款意思嘛。有一个缘分啦，而且才知影讲伊是正兴社的，正兴社的，正兴社，伊是教迄人师的大哥啊，我是真仔伫迄文馆的、北馆的迄通告啊。你有通告，所以。真侪真趣味的巧合甲对应就对啊。我除了这几条歌以外，我有看你网站大概目前按算是讲会收10条歌，咱目前讲着有4条，对吧？其他各6条歌，大概也是行什么方向，使互大家知影者。无一定我讲到最详细都是，但是互大家知影者，还有啥物款的内容歌？松的啊，松的是哪倒退路啊？迄条歌叫做
最后一场，嘿，最后一场是最后一场是你参加无共款的丧事，伫咧演出的时阵的心得，还是你的想法，还是讲真正是甲丧事的歌就摕来做改编的？应该讲迄条歌内底有足侪想法咧。伊有一寡是我想着阮较早甲迄阿嬷送出去的迄个心情。嘿煞来阁有迄我看着迄足侪人在送迄伊的要送那个亡者出去的时候，是出山遐。就是告别式迄天啦。嘿，就是要准备出山。嘿家祭、公祭结束出山。嘿，阮就是参加迄家祭、公祭。我知影咱的单奏嘛，一个音乐较即个爱上一束啊，就是请大家来行一个礼，对。念香阮就是迄伫边仔的迄乐师啊。是。我着弹吉他呢。嘿，就是看着讲足感动的代志，因为有诶拢会特别甲伊阿公阿嬷好好讲一寡话。因为大家拢是足临时才知影讲家己阿公阿嬷往生去啊嘛。无一定见着最后一面。嘿，所以因煞来会使为伊做诶敢若有最后一场尔。嘿，我着想讲，想要甲这人生的最后一场写一条歌。嘿，而且内底其实我有用迄佛曲哦。因为迄我应该因为一段是嗦嗦咪咪瑞咪瑞哆瑞，迄个是真正是要甲迄送出去迄个 melody 安尼。嘿，所以我着有甲迄P啊讲，我想要用即个物件呢。嘿，等于讲陪伴最后一程，最后一个即个所在，也是即个最后的过程，希望讲会使对着咱要离开的人，行送伊最后一路啦。嘿，而且亲像足少歌是伫遮写这人生的最后一场，我着伫遮写一条，对，我这就是要送伊出去的最后一场安尼。所以规个过程就是你会等于讲你看着遮侪故事，最后变成一条歌，即个感受变成一条歌。对嘛，有其他看起来较热热的啦，比如讲看热热，或者应该就是听起来是较热热的歌，是不是？对，迄是爱情的。所以各种人生的各种无共款的场景，无共款的情形吼，包含甲厝内人的关系，甲身边的关系，甲要过往的人的关系吼，各种各样咧，即个歌拢伫咧即张专辑内底就对啊，然后用台语的方式，10条拢台语的嘛。无有一条是华语的。哪一条是华语的？有一条叫做叫做也是啦，毋过有可能会改，因为最近我落9条啊，剩最后一条，我雄感觉讲这条有淡薄改的所在。佫想要继续修改就对啊。嘿啊，想要做甲你感觉满意为止就对啊。因为这条是迄我搬到中华第1年写的，迄个时阵台语佫无好嘛，迄个时阵就用迄华语在写歌，在写的时阵有一寡足趣味的所在是，我有甲迄戏曲写伫内底。嘿，所以佫是无共款的风格。你家己这过程中，因为你讲像你刚讲，你是拄开始搬到中华，开始学北管的时阵，开始这个过程到啊，其实台语甲愈来愈有法度讲，有法度好好使用嘛。那你家己成长过程，当然主要私底下有小可讨论者，你家己伫咧成长过程当中使用台语的这个比例甲变化，会使甲大家分享者，因为每一样的过程其实拢无啥共款。我应该是讲搬到中华进前，我真正足少用台语的。是安那？无呢，足自然的啊。你家己厝内讲台语对无？我是讲你厝内的人会讲台语对无？阿嬷会讲台语。阿嬷就是我甲阿嬷的讲话，就是我讲国语，伊讲台语，阮两个拢听有安尼。阿嬷是敢若会晓讲台语对无？嘿，我伫摇伊的岁数是毋是小可日语一丝啊？敢会？还是较少年一寡？无，因为阮阿嬷伫差不多阮国中的时阵就过往去啊。阮阿嬷是迄个时阵84岁过往的，因为阮爸爸是上细汉的。对，所以因年岁若是真大。爸母拢讲台语。因若是对阿嬷讲话拢讲台语啊。因两个之间嘛讲台语。其实还好呢，若是对嘿啊。所以到你爸母迄边，其实都迄个比例就伫变化。
对无？若是对阮讲话，因为毋过讲实在话，我爱讲一个要承认，我细汉时阵我感觉讲台语足爽诶。嘿啊，你个环境教育诶方式，互人有即款诶想法。迄个伫台中迄个时阵啊，读迄高中啊。嘿，国中啊，读国中诶时阵，就感觉讲袂使讲台语啊，台语感觉足爽诶啊。迄个时阵也感觉500老师诶歌足爽诶啊。毋过即下感觉那会遮赞着。所以你呾家己对台语诶感想是啥？你讲真啊吗？真嘛嘿，演变甲当，你伫咧中华嘛点5档我真啊，我有一个想法，就讲我感觉台语足深诶呢。因为这句话我毋知安怎讲，在文化的面前，我们非常渺小。嘿，因为我毋知有啥物话是我无听过，还是讲我无讲过的。嘿，因为这个部分，阮就毋知讲啥物是正确。就亲像我咧练歌话啦。我练歌讲歌话若是啊，就想讲应该是安尼吧，先练才去讲。若是念了啊，人就甲伊讲你袂使安尼念。我正录台语歌若是啊，我就先录音啊，先讲啊。虽然我有问过一寡老师，一寡人啊，录了后，若是人听着，若是会甲我讲，嘿，若是佫会甲我讲，你应该安怎改才对安尼。就我感觉足难诶。真正是足难诶。嘿，毋过就尽量啦。我即仔就想讲，想要读迄研究所。台文诶。你想要去读个台文所？嘿，真正，我想要读，我想讲应该是我即个所在佫无够好。我即仔诶生活就是，我感觉安怎会使互我音乐愈来愈好，我就我就想要行遐。确实，你若是希望讲要做台语诶专辑继续发展落去，即个语库诶量文字诶使用对遮个家字啊、发音啊，佫有声调诶遮个掌握，变成讲若有台文所诶遮个训练，确实我相信会佫较我是想讲要学一寡较文学诶啊。嘿啊，较文诶啦，因为我感觉我真正用诶拢足简单诶。较白话啦，就是咱日常生活诶语言是无嘛无毋对嘛，真重要。我诶台语程度亲像幼稚园共款。嘛是无甲较低啊，但是至少咱咧互动开讲是也无啥问题啦。所以这是你后来诶即个感觉，你家己诶观察甲经验来看，这是我上接所有来宾我大部分拢会问诶问题，就是讲你对所来台语，你想要后壁还是嘛有机会继续做台语诶专辑？那你对目前台语后所来发展，你家己是较乐观还是较悲观，或者是有啥物款诶想法咧？我感觉若是乐观诶。是安那？乐观是因为无阮正咧创啥。既然我都要决定要做，我都爱乐观的对啊。嘿啊，因为阮若是悲观的，无迄个没有那个动力再做下去。嘿啊，就早就放弃啊。若是有学，因为阮若是有足侪老师。足侪老师若继续在拍拼，在继续甲阮牵。所以我是感觉若是乐观的啊。希望讲说落来嘛是会愈来愈发达，至少咱会使看到讲，像无这几档真侪无共款的台语的作品，毋管是册图画、声音、音乐戏剧各种各样，拢伫咧台语这方面发展嘛，真愈来愈多元，愈来愈侪变化。像你的一张专辑内底台语歌，但是伊的音乐风格会使千变万化，会使各种各样拢无共款安尼。确实有的人嘛会希望讲，我嘛有听过有的即个来宾是甲我讲。毋管你乐观悲观，就是爱做就对啊，嘛有人安尼想。那嘛有的人讲，我虽然做这个代志，但是我确实嘛是有较悲观的嘛有无共款的想法。我讲拢无要紧，我其实是真希望大家会使有家己的观察，家己的想法。我是上升射手，较乐观。较乐观的人，你即个星座方面你是属于本地就较乐观的人我是属于悲观的乐观。悲观的乐观。就是先甲想较歹后壁就做较无较歹等各种各样啦。那最后时间其实咱讲者足长啊。最后时间留互你宣传一下，好无？咱即个无主计划后来因咱即场私底下有伫讨论讲，你讲做空的代志，你后来敢有决定啥款？
你个讲一个，折扣码。哦，折扣嘛，哦，我用华语你看袂出来我伫讲啥对无？我真侪人，我硬气，我想讲你当个啥？真侪人一听到我讲华语的反应袂过来。我头头想讲啥物扣码，啥物扣码？折扣嘛，就扣的啦，即个犹太的字。哦，折扣嘛。你感觉敢有要做即个物件？那无我那边这段就甲加掉。有啊。所以有迄折扣嘛。你要伫遮顺续讲还是？会使。那互你做伙宣传。好啊。阮遮有一个互迄听众朋友的迄折扣啦，迄折扣就是讲。你无做计，我毋着先讲，你内容啊未先讲，你着要随犹太先讲内容啦。好，因为我即仔着伫出迄转来咯专辑的迄。转来的咯。无主的计划，即个计划就是内底有卖迄专辑。若是讲专辑了后，佫有迄叫做啥？香花茶啊！香花茶啊，对。是香花茶啊，真水香花茶啊，有3款安尼。你会使甲阮我要怎么讲？讲到这台语就有即个心要来 OM， 要来参加，要来赞助，要来预定，要来参与着即个计划活动，要来摕着即个真水的香花茶啊，甲老大妈结缘。你足厉害，你互你讲的话。咱有诚意，你甲你讲，我才甲你斗3工斗讲，袂使拢我讲啊，我也无甲你摕钱啊，我叫我讲对无？因为迄个时阵就想讲，若是你会使交朋友啦，会使找3个朋友，还是10个朋友，迄有较俗。大家做伙来买啊，做伙来参加。阮有一个叫做三个人俗啊卖迄款的。有即个方案的对啊。有即个方案，佫有迄10个人8800，一个人就800。若是有一张专辑，佫有迄3个平安号。一个香花茶啊，3个香花茶啊。对，安尼阮遮有迄个折扣码。阮有迄个折扣码，迄个折扣码就是讲，恁若是选迄3000块的3个人小小买迄种的，我们就输入那个 Love 妈祖，LOVE MAZU 都有迄减偌济我看者。我讲你即个2号有法度用有台语的版本无？2号。我伫遮即个替阮的听友。即个要求因为这是后台会使去处理的物件嘛，就是你当就是写 Love 妈祖嘛，对吧？因为你的 MAZU 是华语的嘛，会使出一个台语的翻译的2号无？罗马拼音是安怎拼？我写互你，我到时放伫我因为阮的听友吼，大概是因为对台语真有兴趣，就是希望练习台语的。这所在我嘛会替因。所以 MAZU 毋是迄。念起就是妈祖，迄是华语啊，对无？差一丝仔开，你规张台语专辑，我当然爱替大家即个要求即个。到时我那么写互你，我到时嘛写伫咧即个咱的说明的即个所在啦，所以咱的听友到时若听到，这应该是做会到啦，我印象中应该是无问题。应该会使改。我到时阵。你用2个版本我嘛无要紧，就是华语的版本加即个台语发音的版本。那我会甲即个台语发音的版本的即个2号，就是要拍什么字什么英语字，放伫咱的说明区。那大家咱的听友听到有要参加即个方案，你讲3个人的方案，对无？你若是3个人，就3个人做伙买，做伙参加啦，做伙参加即个集资的活动。还有折扣，毋过我袂记你迄折扣是偌济，我手机伫遐充电。无紧，咱就放伫即个共款放说明区啦，然后甲你共款放说明的所在，那就大家到时阵甲你看一下，然后就时间看一下安尼。反正你要买，也是你要参加，你嘛是爱到网站顶去看嘛，共款顶就有写。另外，佫有一个8800有折扣100块啊。其实是10个人的方案嘛，8800就是10人方案，这嘛互大家来做参考。凡说讲当的人会感觉讲，我伫网络顶管，我可能 Spotify 啦、KKBOX 拍开我就会使听，甚至 YouTube 拍开我就会使听。我想若爱过去开钱买一个实体专辑，爱过600块，较早凡说300外块一张专辑单。700-800块，啥爱开遮侪钱？但是你亲身去看，包含即个香花茶啊，包含即个专辑的设计，你会感觉讲这是一个艺术品的受众，迄个感受，伊的设计开始真正足水的。
歌你要用什么物件，听我讲这会使讨论，但是这个实体的物件是无法度去替换的，或者你手摸到的感受，你目睭亲身看到的感受是无同款的。其实我们想要做迄精品专辑哦，这若是讲台语要安怎讲？就精品啊，一个真好的，真有路的物件，这个不管是要用送礼啦，或者是因为是一个新的专辑吼，不管是送礼或者是摆伫厝，我感觉拢敢若一个。厝内会使菜底下足水啊，香花底下可以放伫边啊，呢。香花底下爱放伫票包内底啊，阮讲票包啊、钱包啦、皮包啊拢会使吼，就钱包内底，香花底下是爱扎伫身躯的，或者是放伫即个有个人爱吊伫车底，吼保平安的，看你家己平常时用伫倒啦，因为确实足水的。但放伫票包内底较无彩，就是讲。大家看袂到，因为足水的，所以你家己找着所在，互大家互等一下，互大家看一下，真足水，大家会使先去网站顶看一下，去了解一下安尼，吼，即个方案就大概大部分我伫讲。歹势，我真正讲到这台语就足尽量。我因为这是较复杂一寡人吼，互大家了解一下。那佫重复一个，就是讲即个犹太字号，就是咱讲的折扣码，吼，可以讲折扣码，即个物件。确定了后，我会甲共款，我会甲放伫说明区，互大家家己去看一下。会特别要求请因用台语的拼音，互大家吼。既然咱是台语节目吼，即个嘛是台语的专辑，所以这最重要，所以一定要互大家用台语拍了会爽吼，拍即个字要有即个犹太嘛，爱写了会爽的感觉吼。好，那今日咱就节目到遮就差不多，咱最后来听即个。咱拄仔一直伫讲的《二高梅》即条歌，我家己真解即条歌，然后咱就伫咧即个歌声当中来结束，先甲大家等者最重要代志，我一直拢无，我定定拢袂记即件代志，就是结束了，我共款爱有即个结尾词，吼，一个足长的结尾词，爱甲读了，就是我家己的任务吼，互大家知影讲，咱节目要结束安尼吼，因为足长，所以我爱读一下，结束了，我会放即个《二高梅》互大家听，互大家使留到最后。好，今日的故事讲了吼，毋知嘛毋是故事啦，访问啦，访问讲了了，毋知影大家对即集的内容有啥物款的想法咧？这集的内容你听了若是有介意，或者是有啥物款的指教甲建议，拢欢迎你到 Apple Podcast、Mixer Box、Firstory 留话互我。但是你收听的平台是 Apple Podcast、Spotify 啦、Mixer Box 嘛，希望你使留下个5星分数，阮一寡支持甲鼓励。Facebook、Instagram 找出亚特聊聊天，你会使看到更较侪节目内容的补充。那安尼咱就伫即个真好听的歌声当中来结束咯。先跟大家讲拜拜，拜拜。吃粉椒的你，定定讲，粉椒不管是天边海角。也是无选过命，永远拢知影。转去的路，安尼我应该是一只找无路的鸟仔。冷冷的北风是粉椒输液的日子，会当平安到厝内，是咱拢毋忘的代志。亲像你到暝的暗时。大家团圆，欢欢喜喜。有一阵仔，我无爱踮厝内，想要离开骂阮头开的日子。今仔我大汉啊，才知影人生百款的问题，毋是大家拢知影，要安怎做一个好老爸。敢会使莫搁讲，予咱拢后悔的歹话。
是失败，成功也是失败，成功也是失败，身体上要紧，成功也是失败。冷冷的北风是粉鸟，思念的日子，会当平安到厝内，是咱拢毋茫的代志。亲像离到暝的暗时，大家团圆，欢欢喜喜。成功也是失败，成功也是失败，成功也是失败，身体上要紧，成功也是失败，是算什么？成功也是失败，是什么意义？成功也是失败，敢若一出戏。成功也是失败，身体上要紧，成功也是失败。到暝的暗时，准备行礼，要拜祖先啊！你的头鬃是啥物时阵会苍苍？成功也是失败。就予阮来担。